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果酪棒，葡萄味儿、芒果味儿、桃子味儿、小汽车曲奇蛋。汉堡糖，里边是小包子，还有跳跳糖，小蛋仔棒棒糖，小雨伞巧克力，咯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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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咯咯哒咯咯哒咯咯哒！今天我家来了2只小鸡，一个小白，一个小黄，它们2个好可爱呀！咯咯哒咯咯哒咯咯哒！好了，你们2个不要再玩了，我们来吃东西吧。你们的小糖果，好了，吃饱了，我们来开始干活吧。我们要开始比赛，下蛋。小白先下一个，咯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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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咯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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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们2个好能下蛋呀，下了这么多鸡蛋，我要回家煮鸡蛋吃喽，拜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毛毛虫棒棒糖。